在18岁遇见你，29岁嫁给你。今天是我们相恋的第4007天，也是我们即将陪伴彼此奔赴未来的开始。只要我们一直携手朝前走，就一定是往正确的方向前进，就可以走很稳，走很远。来日路漫漫，我们无法预知生命的长度，但希望我们可以顺其自然地迎接每一个当下，并把当下变成最美好的回忆。2011年，我与你相识相爱，一路一起走过风风雨雨，谢谢你还在我身边，对我不离不弃。从今天开始，不管好的坏的，快乐还是艰难，我都会陪你一起度过，牵着你的手不放开，宠你爱你照顾你尊重你，尽你所能尽我所能，尽你余生尽我余生。未来的路我们一起慢慢走，我要正式对你说，刘佩玲，做我的老婆吧，我爱你。